有请主持人邵川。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我们的节目呢是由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特约播出的。休闲旅游找途牛，下载途牛 APP， 手机预订更便宜。选择幸福，选择亚赛河来盼盼，盼盼到家安居乐业。本节目由拉芳柔顺洗发露特别赞助，感谢拉芳柔顺洗发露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爱宝的粉丝在苹果应用商场及360手机助手下载使用甜甜圈，提出情感问题就有机会在《爱情保卫战》节目中得到涂老师1对1的解答。使用微信摇电视参与实时互动并分享至朋友圈，就有机会获得15大奖。今天是正月15，还是要代表我们的节目组的全体同仁，祝大家在羊年身体健康。那我们这个情感节目，我们当然是祝大家阖家美满。今天我们请到的是著名的节目主持人马丁马老师，欢迎马老师。来自81电影制片厂的岳红岳老师。华谊嘉信副总裁曲伟曲老师，爱情导师涂磊涂老师，欢迎涂老师。我们先来看一看今天的第一对嘉宾，他们遭遇了怎样的困难。我们是在大学的时候认识的，一开始的时候他对我挺好的，后来我们就慢慢的开始交往了。可是到毕业的时候，他却一直不找工作，每天游手好闲的。我逼着他去实习过，可是总是干2、3天就回来了。我现在就希望他能找一份正经的工作，否则我真的看不见跟他的未来了。女生觉得自己的男朋友有啃老之嫌疑，这个会成为一种爱情阻力吗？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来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阿生，24岁，来自河北无业；女嘉宾小雅，22岁，同样来自河北，是一名职员。来，有请两位。两位愿意在这个节目现场公开箱子里的秘密吗？啊，愿意。愿意。大学同学是吧？嗯。毕业多久了？半年多了。现在没有工作是吧？是没有，但是一直在找，没有放弃过。哦，一直在找，没放弃过，那还挺好的，干嘛说人不上进呢？他是一直在找，但是就是真的是一直在找，有的时候，干个2、3天就不干了，大大小小换了10多份工作了。主要是我倒霉，你知道不？主要碰见领导不合适，领导那个不识人才。他总是这么说，总是说，要不就领导不合适，要不就员工不合适，总之就没有他自己的原因。你像我能力这么强的，你说不是领导原因是我的原因啊？我就不知道你哪来那么多自信，你知道吗？以前你自信的时候，在大学的时候，我还挺高兴，我还挺骄傲的。可是现在他这种自信，让我厌恶。我妈从小就说我聪明，你像上大学，老师哪个不是说器重我，那个同学尊重我？你说在学校干啥不是比别人强啊？哎，你这个都找了几份工作啊？半年？找了挺多的了。挺多是几份？总得有个数吧？数不清了，记不清了。好嘛，一个工作能力强的人数不清楚自己找了几份工作啊？哪些是老板辞的你，哪些是你辞的老板？你各给我举一件事儿好不好？大多都是我不干的。哦，都是你不干的。你为什么不干？就我们大4实习的时候，他在一个公司找了一个文员的工作。按说风不吹日不晒，又有人跟他一块工作，又不无聊，挺好的工作，待遇也挺好的。可是呢，人老板让他复印一份文件，上面有一个订书钉，他没看见。然后他就把这个文件放到打印机里边了，结果把机子给卡坏了。当时我觉得挺委屈的，我跟他说了之后，然后领导说了你几句，你就不干了。你说领导给我的时候，那个纸上就带着钉了，然后他没看见，我也没看见，我就弄进那个坏了。你说这首先怨谁不怨谁先不说，你说这点鸡毛蒜皮，这么我一顿，你说受气大辱，我跟你说，人活一张脸，树活一张皮，这没法干，跟你说。说得好，你把老板给炒了，不干了。不干了，不错呀，这个年轻人。人领导就说了他几句，他就跟人领导吵起来了，然后就不干了。你说同事那么多人呢，以后我还能在办公室工作吗？以后抬得起头吗？面子搁得住吗？能过？人家领导说你几句，而且本来是你的错，人家领导说你几句又怎么了？是不是我的错？先不说，是吧？他不能为这事当着门说我吧？好，你还干过什么呀？除了这个？那会儿已经毕业了，我们投了好多简历，然后就还手头有一份就是推销啤酒的一个算是兼职吧。然后就说在那干，他第1个月挣挺多，挣了7、8千吧大概。
特别多，然后这么挣钱啊然后就不干了。你看啊，就是一帮哥们儿去那儿喝酒去了，以前都是一块儿吃一块儿喝，是吧？现在可倒好，他们在那儿吃吃喝喝，我在这儿伺候着，然后跟我开玩笑说我什么啤酒小弟，你说我这光想找个地方钻进去，跟你说没法，根本就是面子太搁不过去了，知道吧？那你还做过什么呀？毕业以后我还就是想去过汽修，想去做汽修，但是也做去了吗？做了。当时他一说要学汽修，您知道我心里甭提多高兴了，我就觉得总算可以很正经的干一份工作了，特别高兴。我就说你去吧啊，好好干，好好干。前面说的特别好，然后去了之后，连学再干1个星期吧，又回来了。他们都老排挤我，什么脏活累活啥都让我干。你说1个星期下来，光车轱辘饼都向我卸无数个了。你这手都磨都破了，我妈都说了别干这个了。你出生都是带金的出生的，你说你干这个？你说大学生刚一毕业能干什么活呀？不都得是干些粗活累活吗？但是他们什么技术活也不教给我，就天天让我干这。人家比你去得早。他们就是想一直像使唤我，有什么前途？我们因为这事儿总是吵架，我真的是我撑不下去了。我觉得我看不到未来，您知道吗？我就特别想要一份安稳的生活，可是他给不了我，我特别崩溃。我们在一块儿4年多了，我心里边，然后我就大一开始就谈是吧？对，后来就我爸一个朋友在建筑公司给人介绍一个工作，其实那个工作挺好，就是一开始累一点，转正之后待遇挺高的。他去了之后，前2天倒是挺认真的，踏踏实实干，干了2天就说，哎呀，我头疼，又肚子疼。你说头疼肚子疼，这是我想的吗？是吧？这也是。后来在宿舍玩游戏呢。那你反正也不干活，你病了，你在那儿坐那玩会儿游戏咋了啊？然后后来人家问他，人家说什么呢？啊，没事儿，我路子硬。当时也是说错话了，我走不了，我不下工地也没事儿。那什么的。你说这话能往外说吗？但是你爸也不是说肯定是能干嘛。再说他们都以后没准是我的下属，没必要跟他们第3下次说点啥。后来这事传到我爸耳朵里，我爸就说这是什么人啊？我爸妈都开始不同意了，他们每次问。而且你看那个地儿，你说工地儿什么土啊灰啊特别多，你说我穿一身衣服进去出来都不像个人样，你知道不？人家能适应你就适应不了，人家可以下工地你就不能下。我觉得不适合我，你就是怕吃苦。我觉得大学生也不缺活。好，你觉得你能干什么呀？我就觉得360行肯定有一行适合自己，只是还没有等到那个时候。就是等，我等到你什么时候？就是人谁没有个瓶颈期？这1年半年这算个事儿吗？你现在怎么生活呀？用谁的钱呀？现在爸妈的钱。哦，爸妈的哈。但是肯定会还，人生几十年的，什么肯定会就是找到合适的。你说毕业才半年，不是说毕业多长时间了，好多都是那种就是找了以后觉得不合适就换了，是吧？也不是说就是光咱们这样，是吧？可是也没有来回老换的呀。从早到晚说打电话吃饭，天天说这仨字，没别的事儿。你以为我愿意说呢？姑娘，你就别说了，说什么呀？男人嘛，是吧？碰到一点困难，你就在那儿唧唧歪歪的，是吧？我说的对吧？对。我就希望他认识到他这一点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希望，其实我们在大学的时候过得挺幸福的。其实我都不知道你为什么这样想。我觉得你看，咱不是说就是毕业好几年了，就是真的是吃不上饭了，天天去楼顶上喝雪风去吧。你妈要不给你钱，你还真喝疯了。但是我妈给我钱呀。所以你妈多好啊！哎，你在家里伺候，你妈伺候的怎么样？我妈妈自己把自己照顾挺好的，他们不用我那个管。我觉得有一份工作特别适合你，你就伺候他们，他们给你钱，这也是份工作呀。360行嘛，对吧？叫家政服务员，这事儿你干得了吗？这个肯定不能干呀。我看你不就一直在这么干吗？只是你干的不合格嘛。总是要找一份合适的，哪有工作去适合你？全部都是人去适应工作嘛。姑娘，说让谁受得了？受不了。主要是我也不能理解你为什么这样想，你知道不？真的，你看别人有的也没有找工作，是吧？也不是光我那个什么的。其实虽然说我心里也着急，但是说也不是说那种就是特别就是那什么的，是吧？事儿我是听明白了，人才，各位老师，今天你看4位老师都对职场太了解了，听听他们的意见好不好？好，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大学毕业头1年换了4份工作，都不太顺心干，也属于半失业状态，也啃老来着，就是天之骄子心高气傲嘛。怎么了？怎么就不行了？就我一个失业的，最后结果女朋友就是找别的男人去了。
我现在回想起来，觉得他是对的。你没有资格要求任何人平白无故为你付出、为你等待，不管是社会还是父母，更是女朋友。自己不努力，指望着别人包容你，最后一定成为一个废物，就这么简单。女孩也一样，你把幸福寄托在一个对自己没有要求的男人身上，还不如相信你自己。找爱人的最重要的一点，不是说你是不是爱他，他是不是爱你，而是这个人是不是值得你爱，你是不是值得他爱。其实你们现在大学刚毕业，这个社会五彩斑斓，机会到处都是，就看你自己努力不努力了。男人还是要靠自己。你有梦想吧？有追求吧？有。那得努力呀。我一直都没有停止努力。然后你没有停止努力，你干几天你得追问岳老师，那你的梦想是什么？啊，你说呀，你梦想是什么呀？我的梦想是下一个马云。哦，你的梦想太棒了，大家都给你鼓掌。但是万丈高楼要平地起，那个砖要一块一块的垒，光有这个梦想是不够的，你得努力的去实现。你天天啃你爸你妈这个啃老，我非常的让人看不起。你有一双手，你有健康的身体，得靠你自己。这姑娘，你这么年轻，大学毕业，你看上她什么了？我们大学这么长时间，他对我一直特别好。他怎么好的？花的钱都是他爸妈的。大学毕业都成人了，他还继续的花他爸妈，给你爸妈一点希望。这么不努力，这么不容易的把你带了这么大，啥希望啊？你喝西北风，你说不怕有你妈？他待会儿给你来一句，我妈乐意。他说了，刚才说了，你妈给你钱，但是你妈很辛苦，你要体谅你妈。父母都不容易的。这兄弟哈，现在绝对处于人生低谷阶段，情场、职场全部失意。我们先来谈谈职场。我毕业那会儿，我学的专业啊，是我非常不喜欢的，我也立志不去做本专业的事情，所以去找工作很难。但就在难的这么状况下，当时有5份工作要我了，其中一份你知道是什么？某个5星级饭店的门童，我都去了，但是人家其实还不是特别看上我，为什么？人说别看你啊一表人才，大本毕业，但说吧，哪个老板都不会这么说，老板肯定说，哎，瞧你这傻大个儿，是吧？做门童也不错，长得还蛮帅，不会说你一表人才的。不是。你们那么着急，没听人家下半句是什么啊？以后直接说但是啊，但是不行，前头还得重新那个回顾。别看你一表人才，对，本科毕业，但是我们还真不想要你们这样的，为什么？站没站线，坐没坐线，人家喜欢要那个专门外事职高毕业的人，一站跟你们站的就不一样。我当时很受打击。再给你讲一件事儿，是工作应该大概5、6年了，有家公司要我跟他谈了条件，然后我把这边辞了，那边没给我回复。其实我想起来给我回复的时间和我辞这边时间就是2天的时间。你知道这2天我有什么感觉？我度日如年啊，我心里就像有块石头一样。我就是那2天的夜里非常清楚，我睡不着觉，我就想。如果那边不答应我的条件，我可能就失业了。好在2天之后，人家的通知来了，我心里这叫踏实。2件事告诉你是什么？作为一个男人，没错，大家都说大丈夫顶天立地，威武不能屈。但是还有一句话呀，大丈夫还能屈能伸呐。你一个刚毕业的，你凭什么让老板给你面子，让同事给你面子？还要家里人给你面子，还要家里人，你都毕业了，供你了10几年，你现在还要啃老，你凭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去要面子？你还没有一份工作，还没有机会展现你所谓的你有才，你有能力，你先有能力证明你的价值，然后用你的价值去挣回你的面子，那是真正男人应该做的事情。尊严是你挣出来的，不是你说出来的，好不好？脚踏实地。从最基本的做起，别要面子，你现在没有任何面子啊！就这样，谢谢曲总。我就不跟你谈情场，我也不跟你谈职场，我就跟你谈谈怎么做人。你刚刚说的马云之前做过销售的，
卖电话黄页，到处跑，走街串巷，这不跟你那卖啤酒差不多吗？他义乌也去批发过的。对，我原来在浙江电视台有一次捡袋子，他们拿出一盘特别老的袋子，中间有一个片段是采访那个窨井盖丢失之后路人的意见。就看见黑影穿过，骑着一辆自行车，是一头长发，一小个子男人从车上下来，非常慷慨激昂地说：“哎，这窨井盖丢了怎么样？”我们一看，原来是马云。谁都有贫穷过的日子，别谈情场职场，先谈谈做人。有一首诗是形容这样的人的，说：“一直无业，二老啃光，三餐吃饱，四肢无力。五官端正，六亲不认，七分任性，八分无赖，久坐不动，十分无用。”说的就是你这种人。你刚才在跟他交流的过程当中，反反复复的说这个没前途，那个没面子。你没本事，你的面子在哪儿呢？李嘉诚倒是说过一段话特别有意思，他说：“当你可以放下面子去挣钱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懂事儿了；当你可以用钱挣回面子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成功了；当你可以用你的面子去挣钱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是个人物了。如果你现在还在这儿天天唧唧歪歪嘚吧嘚，要面子，抱着面子死守不放的时候，说明你这一辈子也就这样。谁都干过没面子的事儿。男人要能忍啊！人家一说你啤酒小弟，你就忍不住了。人的能力是一条线，人的忍耐力是一条线，两条线中间是你的生存空间。你要是能人所不能，忍人所不忍，你的空间就比别人大，你的工作范围也比别人大，你所收获的成功也比别人大。所以最后送你一句话：人生会苦一阵子，但不会苦一辈子。你要是逃避苦这一阵子，你一定会苦一辈子。好自为之吧，好吧，就这样。有一头的汗，要不要擦一擦？要。来来，谢谢啊。这是四肢太懒了，肾虚的表现。说两句就流汗了，这可不。灯光太热了。那怎么都没流汗，就你流汗了？还要面子。24岁是吧？啊。24岁一大小伙子，受过高等教育，你站在这个舞台上，还让大家从这个层面来说你的话，我觉得该反思反思。至于你嘛，离开是个好选择，留下来，你说我就要帮一个人，我们也给你鼓掌，自己看吧。没别的啦，咱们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。我希望就是能等一等，就是因为现在还是毕业时间太短，就是还没有真正等到一份就是自己能干或者适合自己的工作。我想就是肯定不会等太久，希望你能相信我。其实我是特别舍不得这份感情。其实今天来这儿，我就是希望你有这份心，就是真的能说到做到。我是希望你能真的认识到，然后为了我们的生活去奋斗，找一份安定的工作，安安稳稳的从基层做起。我也不求大富大贵，我只求一份安稳的生活。我希望你能给我。哎，还有一个帮助你们的机会，谁要啊？我要什么？没问题啊，来看一下。你有3个选择 ：A. 求助现场观众 ；B. 倾听第三方的声音 ；C. 再次的求助爱情导师。你的选择是？求助一下现场观众吧。哦，求助现场观众，你求助他们什么呢？我这段感情是不是还应该继续？如果他让我等，我应不应该再一直等下去？请各位现场的观众朋友拿起手里的表决器，觉得这个姑娘还应该给这个小伙子机会吗？应该给选赞成，不应该给请选择反对。来，各位请选择。哟，
现场44.44%的观众朋友觉得可以等，还有55.56%的观众觉得不该等，不该等的还占到了一个多数，听听大家的意见。我觉得应该给一次机会吧。那个2个原因，第一个太年轻，第二个因为爱情。我还是持反对意见，因为我觉得一个男人最重要的就是要有责任心，他不仅对他自己不负责任，对他的父母不负责任，对他的女朋友也不负责任，所以我不赞成。看起来是一个表象的，因为男生不上进或者没工作，女生还要闹别扭，其实不是。你所反映出来的并不是一段困难，而是一个人面对困难的时候没有处理困难的能力，你在放弃。女生有操之过急的嫌疑，这个从另一个层面说了，感情还不够深，因为你现在所做的是抱怨，而不是帮助。所以为什么有些老师也说要重新考虑这段感情呢？这就是原因和症结所在。两位拿起密码箱交换一下吧。谢谢两位，请回，请回。来，请关门。听起来好像就是一个年轻人初入社会的一些小事儿，但是在这段小情感的背后，其实也折射出了一些年轻人初入社会面对职场的一些困惑和苦恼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数5个数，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。5、4、3、2、1，请开门。我特好奇一件事儿，就是你觉得你现在有资格谈恋爱吗？谈恋爱还有资格吗？谈恋爱当然有资格了。你有爱人的能力吗？有啊。有啊。啊。钱都挣不来，你拿什么爱他？但是会挣上的。会。什么时候啊？先别吃父母的了吧？行吧，看看礼物吧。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将为我们成功牵手的嘉宾朋友提供一份500到3000不等的旅游基金，你们自己来喊开始和停。开始。停。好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。我们的幸福之门打开了，选择幸福，选择亚赛河来盼盼，盼盼到家，安居乐业。接下来来见证他们的浪漫时刻吧，各位请见证。孩子慢慢学习好吗？女生越是这个时候越应该去激励她，帮助她，而不是责怪她。男生人生确实都有困境，但是学会在困境当中调整自己，拼搏不是一句空话。祝你们幸福，请回吧。哎，孩子看着是特别的这个着急啊，希望男生通过今天的节目有所启悟，能够从现在开始脚踏实地，不仅追求他的事业，同时也脚踏实地的爱好身边人。我们再来看下一对嘉宾朋友面临了怎样的困惑，各位请看。我们2个在一起1年多了，刚开始我觉得他挺好的，基本上可以说是对我百依百顺，不管我有什么要求，他都会满足我。我的家庭条件不太好，之前也谈过恋爱，但最后都是因为这事分手了。我很喜欢他，我也很珍惜这段感情，所以说在我们刚开始认识的时候，在这件事情上我有所隐瞒。我觉得他这样做真的挺过分的，2个人在一起不就是应该要坦诚相待吗？今天他为了这种事骗我，明天说不准为什么事还会要再骗我呢。隐瞒家里的事儿是我不对，但是他现在却变了很多，他现在对我的态度完全不一样了，还和别的男人挺亲密。我想问问他，他到底是怎么想的？
你的改变究竟是为了什么？这个改变到底指的是什么呢？在改变的背后又藏着一些什么呢？让我们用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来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小常27岁，来自吉林，是一名客服专员；女嘉宾小张24岁，同样来自吉林，是一名行政助理。来，有请两位。欢迎两位哈，愿意在这个现场公开箱子里的秘密吗？愿意。愿意。谈恋爱谈了多久了？我俩谈了1年多了。我是在广告公司做客服啊，有一次给客户打回访电话，打错了，打他那里去了啊，就这么聊了半天才发现是打错了啊。我发现他挺与众不同的，就这样我俩加了微信，慢慢熟悉，我俩就开始交往了。电话情缘。对。感情怎么样啊？一开始挺好的，那时候我经常上班加班，挺晚回家的，他对我也挺好，搁家做好饭等我，挺幸福。现在出了什么问题了？来这儿了？最近就是我发现他明显变了，说话总是讽刺我、挖苦我，而且现在是看我哪儿都不顺眼。我最重要的是，我发现你还和别的男人来往挺密切的。我都和哪个男人来往密切了？这可是电视台，你不能往我身上扣帽子。那我以后我出去怎么办呢？最近下班挺早的，我好几次要接你下班，你都是推三阻四不让我去。然后有一天我先给你个惊喜吧，我上你楼下等你去了。你看你是怎么做的？有个人给你接走了，还给你束花，我后边追你吧，没追上。我给你打电话吧，你各种挂。后来呢，你还把手机关机了，你们干什么去了？那谁那么重要啊？那就是我一同事，那天我们同事聚会，然后他送花了是吧？他就顺道直接给我拉过去了嘛。哎，同事聚会还送花啊？那天他让我带过去的。哦，明白了啊。还有什么呀？还有就是那个有半夜10点多，我快睡觉了，他接个电话，明天我听说打电话是男的，那风风火火的打扮一下就出去了。我问他啥时候回来，他也没说。我说是谁呀？他也不跟我说。就是朋友叫我出去玩啊。是你听见打电话那个人是个男的，那我又不是和他单独出去玩，我们是一群朋友出去玩，有男的也有女的，只不过就他给我打了一个电话而已。那假如说那天要是换个女的给我打电话，那是不是就没有这事儿了？也不是，你就不给我矫情这事儿。我不是说跟你矫情这事儿，关键是好几次了，而且你现在是看我不顺眼，总是讽刺我、挖苦我。讽刺你什么呀？那天我楼下送垃圾的时候，他也看不顺眼。回来说我半天，那本来就是嘛。你在家穿的随意也就算了，你出门上面穿一破褂子，底下穿一大裤衩，穿一拖鞋，你就塌了出去了，你让别人看见怎么办呢？我感觉那挺好，挺居家的，我就打扫卫生，我还穿多隆重是吗？你居家，你应该在家里对我居家，你在外头居家算什么事儿啊？让邻里邻居看见了，以为我找一个什么样的对象啊？你现在不就是瞅我不顺眼了吗？啊，你觉得是为什么呢？我因为我之前嘛有的事瞒着他没跟他说，他听这事儿的，现在对我感觉就变了。什么事儿没对他说？我家是农村的嘛，家庭条件挺不好的啊。我家里盖的房子也是父母攒了好几年才盖起来的。上大学的钱吧，也是父母东拼西凑借来的，供我上大学。之前我在大学里边谈过2次恋爱，后来我跟他们直接都跟他们说我家庭情况了，他们也后来都离开我，都跟我分手了。所以说我就是太在乎你了，我就是没想跟你说这事儿，你知道吗？这很重要吗？隐瞒家里情况，这是个多大的事儿啊！而且你要是在乎我的话，你就应该刚开始和我坦白，你刚开始说和现在说根本就是2种性质。你一开始没跟他说你们家是个亿万富翁之家吧？刚开始他就和我说他们家是普通工薪阶层啊，然后就是什么也不愁，房子也有。哦，这是骗人了。刚开始交往那阵儿我就没太说实话。这我知道我不对，我向你道歉了。你说这么长时间了，你知道我对你啥样？自从交往时候，我工作也挺拼命的。你说在公司加班加点吧，有时候出去我还做兼职去。你说这么长时间了，有啥事我不就挺满足你的吗？你说那阵你喜欢苹果手机，我二话不说都给你买了吗？过情人节的时候，你说喜欢大牌子香水，我也给你买了。就节假日前，我感觉礼物我都没少了啊。那我不是也给你买过东西吗？是你给我买过，不过现在你变啥样了？咱俩沟通交流越来越少了。每天回家前，你就抱手机搁那聊天，发短信、打电话，有时一打1、2小时那么打。跟谁呀？那是我一好朋友，那我又不是每天都打1、2个小时电话。那你说我好朋友给我打电话，偶尔打一次，那我们就多聊了一会儿，能怎么了？再说我就感觉吧，不管是再亲密的2个人，那是不是都应该双方留一点自己的空间呢？姑娘，我有一个问题突然想问啊，就是同样他是欺骗啊，就是说他说他是工薪阶层，突然有一天他告诉你说，我老爸其实是个亿万富翁，你还怪他吗？我觉得那也挺生气的。也生气哈，但是没现在这么气哈。那倒是。你看，
你最近就是当他知道这件事情之后，你发现了他对你冷嘲热讽，是吧？对对对。然后你除了看到他跟同事出去玩，帮同事拿花，你还看到过什么吗？上次我们朋友一起聚会的时候吧，他看着一个包，挺好的，反正也挺贵。我说吧，等我攒点月工资，回头给你买了。当时他说啥？我可花不起你钱，你干脆把你钱攒到优家去吧。完，他没过2个月，我后来发现他背上这包了。那就是朋友给我买的包啊，那又怎么了？他们家条件还算是可以，那个包对你来说，那个包对你来说可能是负担挺重的，那对他来说根本就是不算什么。而且我们2个玩的比较好，他就是作为一个礼物送给我了。那你说，那他都买给我了，我不能说我让他退回去吧？得1万多吧？1万多，随便就买啊？那他给我买了，我不能说，那你送给别人吧？为什么不可以说不要呢？男生女生啊？男生。为什么送给你啊？因为我们俩平时关系比较好，都是同事嘛。然后就有一次我在办公室，我也说过，就这包挺好看的，然后他就是作为一个礼物送给了我。就你随口说一句这包好看，你的一个好朋友就花1万多送你只包？那他什么心思我不知道，反正我是没。你不知道？不是，那他的心思我不能控制，对吧？那你知道，没让你控制啊？他什么心思啊？可能是对我有好感吧。那他是没说出口，所以我也没法，我也不好说。那人家知道你有男朋友吗？知道。他们经常出去玩，经常发那朋友圈，有人还问我说：“你俩是不是怎么样了？你让别人怎么看我？”那不还是因为最近咱们经常吵架吗？那吵架我指定伤心呢，我就是想在朋友圈发泄一下。我就觉得你变了。我就觉得我没变。好，老师们看看怎么办呢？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小伙子，你觉得如果一个人穷，家里穷，什么品质最要不得？自卑吧。你是个自卑的人吗？肯定是有。你说那阵儿被别人甩着，我后来我都有点绝望了，所以说一开始也没跟他说。你说的答案跟我脑海中想象的一样。最可怕的就是自己瞧不起自己，认为自己家穷是件丢人的事情。不管你的前任女朋友甩你是什么原因，你受了多大的伤害，你就是你，你不可能咔嚓一下变成另外一个人。因为前面有人甩了我，所以造成我自己嫌贫爱富，我嫌弃自己的背景，嫌弃自己家庭条件。讨厌自己的人，没有人会喜欢。如果你没有嫌贫的这份心，为什么要对他隐瞒？隐瞒的结果是什么？用谎言遮盖谎言，得到的最终是谎言。你用欺骗赢得的感情，最后可能失败于欺骗。自卑的人不可爱。你现在对他的种种要求，啊，你变心了，你怎么样？我一说了真实情况，你就嫌贫爱富了，还是自卑。如果你不自卑的话，我家里是这样，对不起，原来我撒谎了，将来我会努力。如果愿意爱我，我会对你好，我很爱你。如果你想离开我，你想去找条件更好的人，我给你自由，但我希望你给我机会。这是一个不自卑的人面对这份感情正常的态度。而你呢，依然自卑，喋喋不休，抱怨，这反而让人瞧不起。收起自卑的那些东西，尽量别让别人看不起。反过来，女孩，咱们都成年人了，一点都不傻。一个男性送自己一个1万多块钱的包，不知道什么意思？知道什么意思还接受，那是什么意思？那就是有点意思。既然心里有点意思，就别不好意思。因为你有点意思了，还假装不好意思，对他来说就特别不够意思。我觉得是那男的有意思，但我没意思。你没意思拿别人1万多块钱东西，你好意思啊？礼尚往来，那我也请他吃饭了呀。你这样的朋友多介绍我认识几个。我也不好意思，意思。别骗人了，我说他骗了你，你不也在骗他吗？谎言，用谎言对待谎言，到现在俩人都在说谎，都是谎言。如果真的对他或他的家庭有介意，就直白的告诉他。对那个条件比较好的男生有好感，也直白的接受他。都已经说到这个份儿上了，我觉得既然原来是谎言，你也不要拿这个谎言作为分手的借口。想在一起就在一起，不喜欢瞧不上就算了，好合好散。别到最后你这边黏黏糊糊，外面还勾勾搭搭，然后弄得他哀哀怨怨、哭哭啼啼，有意思吗？没意思，特别没意思。我就这个意思，好吧？谢谢马老师的意思啊。姑娘，你那样做，我觉得有点欠考虑。人要自尊，
有的东西可以要，有的东西是不可以要的。你有选择爱情的权利，你可以跟他分手，你可以去追求任何人都没有问题。但是现在你们俩有这样的关系的时候，你还是要拎拎清楚。小伙子，家里穷不是缺点，没关系，你有一双手，你大学毕业，你应该靠你自己的努力，创造更好的人生，可以让自己更强大。你把你自己武装得更好的时候，我相信有更多的、更美好的姑娘一定会来找你的。撒谎是最不好的事情。如果一个人能面对自己，面对自己的人生，可以勇敢地告诉他，我就是这样的，这一份爱情是纯真的。靠撒谎骗来的这种爱情不可能长久，把你自己做棒了，一定会有美好的新的爱情。希望你们有自己最好的选择。好，谢谢岳红老师。小伙子，你这么努力的花钱为他，我想问你，你的父母这么含辛茹苦的供你大学毕业，然后有工作了，你给他们做了什么？没有。你忘本了，你不知道感恩，或者说你根本不知道感情应该怎么去付出。应该把这些钱自己要攒下来给家里寄一寄，让他们有欣慰。这种方式给到了女朋友错了，你养成了他说你就有这么多的实力，他想要什么就给什么。但突然有一天发现你给不了，完全是你在打肿脸充胖子的时候，他就看不上你这个瘦子了，他会觉得有落差了。你应该让他知道你值得让他爱的那点是什么，你的勤奋，你的专一，你的责任。而女孩呢，我相信你啊，对那个送你包啊给你花的那男士一定是没有感情的，因为你知道他们比不上他，他们仅仅比他强的就是钱，但那个钱不是你看中的，但是是你喜欢的，所以你才接受了那么贵重的礼物，但是你没有离开他。但是你这么做，就拿马老师话说，就很没有意思。把东西还给对方，或者你要用了的话，把钱给人家，用自己钱给人家。如果你真是认清楚他是你真正值得去爱的人，就要对他好，对他负责，好吗？谢谢徐总。涂老师，他要是一辈子就这样呢，就这么穷，你要跟他在一起吗？在一起。真能在一起？但是他勤奋。那你在接受别人1万块钱包的时候，可曾想到，当你把那个包背上的时候，给他带来的是多少的凌辱？你想过吗？没想过。所以我说，什么人呢，就招什么人。一个自卑而又虚荣的男人，注定会招一个虚荣的女人。你一开始说，因为你没钱，所以有些人瞧不起你。但我想说，只因为贫富的差别而瞧不起一个人的那些人，本身眼睛是瞎了的。你明明知道嫌贫爱富是错误的，你还错误的去拼命的讨好那种虚荣的人。你明明知道，当哪一天你维持不了了，就即便是因为你打工，你也给他买不起香水，买不起包包，维持不了他想要的物质的时候，他就会给你翻脸。你明明知道，但你还在努力的维持，直到今天这个样子。所以说，男人可以穷，可以没本事，但不能没骨气。没骨气的话，就一切都完了。天天捧着那2张钞票，仰着头去买自己所谓的爱情。如果爱情可以买得来的话，一定会被更高的价格所买走，那叫欲壑难填。我问你啊，你接受那1万块钱的包的时候，内心没有一点挣扎？这1万块钱毕竟不是小数目，即便你也请他吃个饭了不起几百块钱，你不觉得有点烧手？你怎么能接受得下来呢？说实话，我当时真的没有考虑那么多。不是没有考虑，是在那一刹那，虚荣掩盖了一切，就是想得到，所以你没有想别的，跨上再说。其实，如果你要是真的爱这个男人的话，当他把所有的谎言都抖了出来的时候，你应该是2种复杂的情绪焦灼在一块儿。一方面是愤怒，因为你欺骗了我；一方面是心疼，因为他在努力地维持着他表面上的面子。他确实虚荣，但是他没有吃软饭，他没有靠别的，他打很多份工来维持这个，所以既让人可恨，又让人心疼。这应该是作为一个爱人真正的感想，你没有。我分明从你的脸中是看出了嫌弃的，但是你没有我们所想的那么虚荣，你还是有一点点不好意思，有一点点。要不然的话，不会刚才哭的眼泪也出来了，鼻涕也出来了。所以说，我觉得
如果要真谈恋爱，不是游戏，那就不要端着所谓的面子。一是一，二是二，彼此在一块儿，两个人能够奋斗到什么地步就过什么样的生活。如若不能，你是真的就是喜欢虚荣的生活的人，那你就找那样的日子去，但别糟践他，好吧？有真情就坚持一点真情，要是没有真情也别矫情，对不对？大抵在这个世界上，面对家庭、面对生活的时候，最不能要的是谎言和虚伪。最终你们自己去选择，生活是你们自己的，不是我们的。下面珍惜这宝贵的时间吧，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。其实我们用3种方式，你看一下 ：A. 寻求现场观众的帮助 ；B. 倾听第三方的声音 ；C. 再一次的求教爱情导师。你的选择是？我选择 C 吧。啊，再一次的求助涂磊老师是吧？对对来吧，涂老师。从今天开始，去了所有的伪装，把一切真实的情况浮于水面。该怎么做人怎么做人，该怎么跟父母交代怎么跟父母交代。如果他要是愿意，可以等他一段时间。去告诉他父母真实的情况，如若真不是有意而为之了，你还可以给他一个机会，因为我觉得他不是我们所想象的那么虚荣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涂老师。来，两位交换一下箱子，两位请回。来，请关门。接下来我们当然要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了。一起来数5个数：5、4、3、1、7，请开门。啊。改天要是在一起，双双请那个给包的那个朋友吃个饭，把包还给他。来，站到这儿来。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为我们牵手的嘉宾朋友提供500到3000元不等的旅游基金。你们自己喊开始和停，好吗？来，你喊吗？你喊吧。开始。停。不错啊，恭喜1500元的这个旅游基金。下面我们就要请出我们的小花童了，来，请开门。选择幸福，选择亚赛和来盼盼，盼盼到家，安居乐业。把这个戒指给那个叔叔。谢谢你。好。好了，下面让我们一起来见证这对年轻人的浪漫的时刻吧。我知道之前骗了你一直我不对，刚才老师们都跟我说了，我以后肯定会好好的做回我自己。咱俩交往这么长时间了，嫁给我吧。嫁我。这个可以抱下去啊。太沉了，别抱。元宵节嘛，就跟抱个元宵一样。好吧。好。怎么还不开门？这一看就身体好。身体好。哎，刚夸他，你看这孩子。是吧？好嘞，再见。好。还真是元宵节，2队都团圆了啊！也希望今年一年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家庭里面都是团团圆圆的。下面的时间，我们一起进入到老涂有话说。甜甜圈上头的一位用户叫浮夸提问，说21岁，同事给我介绍了一个比我大5岁的男友，交往只是每天微信上聊天，男友从来不主动联系，这样持续了3个月。后来男朋友说压根儿对我就没有过心动的感觉，要和我分手。可是我付出了我的真心，特别难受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涂老师，求而得，往往求而不得；求而不得，往往又偏要求得。剃头探子一头热的事情，最后往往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我的意见是，
顺其自然，往往上赶着，不是买卖。我们的节目是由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特约播出的。休闲旅游找途牛，下载途牛 APP， 手机预订更便宜。本节目由拉芳柔顺洗发露特别赞助，在这里要感谢拉芳柔顺洗发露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传递